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拉伯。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呢，就是新家装潢的部分。如果你是中古屋，跟我一样，去年买了中古屋，所以我就接触了非常多装潢有关的书籍、频道等等的。那我对于节省预算这4个字非常的重视，所以我跟非常多的设计师也聊过天。那关于预算这个部分，大家要怎么节省呢？今天就想要来跟大家分享节省预算呢，分成6个步骤，也就是6个重点。那这6个重点里面呢，希望大家可以看看哪一些部分是你做得到的，哪一些部分你可以调整的。希望大家可以喜欢今天的单元哦。减少木作工程。那木作工程，大家以为可能就是像柜体啦这种部分，但是其实花最多预算的就是在我们的天花板。那么在阿拉伯家呢，我们只有在客厅的部分有做砍灯，像浴室有做灯，阳台、后阳台这几个地方有做天花板，其他的像是房间啦、餐厅啦这种面积比较大范围的，我们就都没有做天花板，我们直接把它往上做推高，就是直接把它天花板加高。那发现其实它的本质就是我们的屋顶的那个天花板的本质还算不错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决定了我们不做天花板，我们直接做像灯管这样子外露的灯管呢，来做一个工业风的一个风格。如果你也喜欢工业风格的话，其实你就可以考虑不用做天花板喽。那么如果呢你还想要再节省一些木作预算的话，我的建议是你可以用系统柜来取代木作，除非你家是有一些角落是属于机灵空间，有一些奇怪的形状，必须要用木作工程来完成这样子的柜体，那么你再考虑做木作，不然其实以系统柜来取代木作也可以节省不少预算哦。第2个节省预算的方式呢，就是减少系统柜。系统柜的部分呢，我们家也只有在客厅的部分才有做系统柜，像是房间啦、餐厅啦等等的，我们都是用现成可以移动式的家具来取代系统柜，这样也可以节省不少预算。那像我们家的小朋友呢，现在年纪都还很小，所以在房间的配置上，未来长大了一定都还会再做调整。所以我们在房间一律都没有做系统柜，因为系统柜它是固定不能移动的。那小朋友长大之后呢，他可能还需要调整的话，要拆掉就会很麻烦。那像我们房间都是用旧有保存还不错的家具，像床啊、柜子啦、五斗柜等等的，我们都是用现成的家具来取代系统柜。那么如果你们家也是中古屋，那也有旧有的家具的话，建议你们也可以用旧有家具来取代系统柜，这样也可以节省不少预算哦。第3个节省装潢预算的方式，就是改用特色的墙面来作为装潢的主体。有些人可能会做一些很复杂的装潢设计，在这个部分花费了蛮多的费用。那像我们家呢，我们就是用特殊的墙漆，我们的客厅的电视墙呢是用马来漆，马来漆它是有一点像仿清水膜的感觉。那像我们餐厅会是用跳色墙，跟小朋友房间也是用跳色墙的方式，然后再装潢一些壁贴。因为如果你用比较特别的或是比较复杂的设计的话，反而在这个部分会增加蛮多预算。接下来分享第4个节省预算的方式，就是善用灯光及软件。像我们家的客厅呢，我们就有2个部分有做间接照明，一个是在我们的电视柜的下方，另外一个是在我们的沙发的上方。那沙发的上方刚好有一个梁，那我们设计师很贴心的帮我们做了一个阻挡。那这个部分的设计呢，会让整个客厅的氛围变得更温馨，那反而不需要靠什么很复杂的设计，或是很复杂昂贵的家具，然后让这样子的客厅的感觉更简单、更温馨。如果你想要让自己的家变得更有氛围的话，我认为善用灯光或者是壁灯、立灯这样子的灯光，其实就可以让装潢
潢的感觉更棒哦。那么像我们家呢，除了灯光以外，其实我还蛮喜欢收集一些小饰品，可以摆放在我们公共区域，或者是种植一些绿色的植栽或是鲜花，我觉得都可以让整个家的氛围会更好。分享第5个节省预算的方式，那就是货比3家不吃亏。当初我们在接触装潢的部分，其实我也是新手，所以我跟我的设计师呢，也常常因为预算的部分伤透脑筋。那我这个设计师人很好，他就会觉得说，那我们可以开放式的讨论，我也可以去找我的厂商，那他也提供他的厂商，让我们来做议价的一个部分，包括像需要花比较大成本的，像是木地板啦，或者是卫浴设备啦，或者是厨具啦，这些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多参考不同家的报价，因为也许一样的东西，当然前提是你的品质、板材或是来源都一定是要在相同的基准下去做比较，这样才比较准确。像它的来源可能中国的、欧美的、越南的可能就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在比价的时候一定要先做好功课。那货比3家，其实在这中间呢，你就可以省下可能1000元到10000元左右不等的一个预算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多花一点时间，毕竟家就是要住一辈子嘛。所以如果要的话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花一点时间去做比价的一个部分。我也会在淘宝上面找像是插座，或者是灯之类的，我觉得在这个部分大家也可以用心的去做功课，那不要怕花时间花精神，因为你省下的预算，你真的可以拿来做更多对这个家有帮助的事情。再来最后一个撇步呢，就是善用旧屋留下来的一些家电。那像我们家是买中古屋，那前屋主他有留下一些像房间的冷气机呀，或是热水器这些等等的。那像我们通常想要进入新家，就会想要全部换成自己的，或是全部换新的。那其实这样子会花费真的很高。像热水器其实也都还很好用，所以不会想说一进去就想要把它所有的家电都撤掉。丢掉，因为它留下来我们还可以用。那在这个部分我们就又省下了不少预算，大家说是不是呢？以上呢就是阿拉伯想要跟大家分享的，如果你是中古屋要做装潢的部分，可以省下来的预算。那么下集呢，我们要分享的就是不能省的预算有哪一些呢？那我们就下集见喽，拜拜。